对啊哈。啊，这就有听到呢，有没有？这边就有听到了、啊，对啊。马达运作的声音。啊，因讲有条有迄敢若皮大咧碰迄声，就是这啦，应该是这啦。咱起来听看嘛。嗯。嗯。哦，迄一碰落嘛，有味啊。迄放落嘛有味。味道也真臭。放落差不多放15分以内就会停啊。就停啊，安尼较好啊，安尼下底莫大吼较省啊，寿命较较长啊。对啊。无你若芳诶，差半点钟、1点钟诶，迄一粒下骹迄一粒拢爱较好诶，像你讲诶，10几万。对啊。几啊万啦。那它这个运作的声音都是正常。对啊，这个是正常啊，但问题它有共振啊，还有诶。我们好像上次有下去过一次啊，然后管路都有重新固定，因为它管路以前有生锈，后来我们都有重新固定。对啊。是这个吗？是这个声音？有听到什么怪声吗？来，那我们再倒，先 B1、B2 看看。它出来的时候有听到声音就正常。这里你有没有听到？这一根。对啊，应该这个声音啊。这一根有没有听？这一根就是我们刚才下去 B3那边打上来的污水，从这边排出去。对啊。有一点点运转的声音。嗯。地下3哈。B2。B2。嗯。啊，迄保全的讲伊嘛是到 B2 出来就听到，对不对？这里吗？对吧？这根是它的水管。你摸看看，这根是它的水管。哦，对哦，这个声音对。对啊。安尼才正常诶。迄个是迄个污水池内底莫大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伊迄是水若超要满，伊拢会放嘛，对不对？啊，放起来有共振，有迄个声音嘛。这声音之前就。目前念嘛是安尼啦。